我们继续来看这个3万欧元报名的这个豪客赛的决赛桌。泡芙老板第一手牌啊，在枪口位拿到了 K10 同色，还不错的牌。加注到多少呢？25万，2倍的大盲。Paul has approached this final table 其实 with 前十四名的时候还有艾维呢，完有一个镜头想显示艾维被 Hexton 淘汰了，没有，就显稍微显示一下哦。其实本来想看看艾维怎么被淘汰的呢，他显示一点啊，也没看清啊，好像艾维是什么 A3 被淘汰的。好，这手牌大盲啊，还是决定用9Q 来防守。我们来看翻牌。九 Q 两张黑桃，两对对花顺双抽啊！这泡芙老板还有抽钩的顺子，这是一手非常冤家的牌了，真的比较冤家了这牌了。看看泡芙老板下注啊，这个牌感觉九 Q 没准会 raise 啊，不知道，看看吧。因为九 Q 它的筹码只有140万，现在底池已经来到了105万啊。这牌转牌不管怎么说，看他们这个筹码量是吧？转牌都要大光了。Paul firing our c-bet 375. 扔了一个延时卡。Assume a time bank chip extension is going to be thrown in, and it's going to be followed by the all-in announcement from the Canadian. 面对枪口位玩家，枪口位玩家和四和九的关系一般会小一点，自己有张 Q。看看他会怎么想啊？会 call 还是会 raise 啊？反正筹码量而言，raise 也不错。但从这个牌面 call 一枪也挺好啊。反正怎么决定都有可能，看看他怎么做吧。哦，直接选择 all in 了。那泡芙老板应该秒 call 是吧？泡芙老板这牌也不会弃掉的，四六开的牌局。泡芙老板笑得还挺开心的。泡芙老板输赢也不是有那么大的影响是吧？但九 Q 一输了就被淘汰出局了哦，但是能赢下来也最好赢下来是吧？就是泡芙老板压力没有那么大啊。来看看转牌是什么？转牌是十，没有用啊。泡芙老板需要黑桃或者发出勾。来看看河牌。哦，河牌真的发出一张勾啊！那泡芙老板用90勾圈 K 的顺子淘汰了九 Q 两对儿，泡芙老板的筹码量来到了720万啊！这是决赛桌第一位被淘汰的选手啊！第六名应该有奖金啊，看看显不显示获得多少奖金啊？其实我也不太知道这个冠军有多少奖金啊，没看啊，看这个。挺多人参加的，3万报名的是吧？应该奖金也不会少啊。算了，不显示就算了。哦，显示了。第六名有16万欧元啊，第三名13万，第一名74万啊。其实比我想象的要少一点啊，也差不多是吧？他们可能不到100人啊，接近100人的一个比赛。我们来看看这手牌。庄位玩家拿到对四，那大概率的是要加注抢盲的是吧？小盲弃掉，大盲的泡芙老板 Q6，泡芙老板这牌有点差啊，这牌也不是不能弃掉啊。但面对庄位抢盲，泡芙老板又是筹码领先者是吧？现在筹码量来到了890万，泡芙老板不想弃掉啊，我赶紧去看看是吧？也还行是吧？其实跟的也不算太多吧。看翻牌哦，结果这个牌发的哇，三条四对顶对六啊！这泡芙老板这手牌要悲剧了。这个四四他的筹码量又不少啊，后手还有390万，还下多少？下30万。泡芙老板 easy call 啊！
脾气不好的都可能 raise 啊，泡芙老板这里边有可能 raise 的，他保护一下他这个对六。一 raise 就悲剧了，泡芙老板。拆个 raise 啊，我看这英文也说拆个 raise。call 啊，仅仅是一个 call。转牌又来一张草花，这可能四四还要打是吧？被一张草花，再发出张草花，给他反超了就难受了。这一枪要打的话，可能四四还打得重一点了，是不是？怎么也得下个80万是吧？这样的注啊，也不是不能下轻点啊，感觉不会下太轻，半池左右感觉。万一下个比赛他有点怂，他下得轻的，他压个什么60万，哦过了，求稳了。哦，那河牌真的发出一张草花，其实我没有想到他会求稳啊。那这个牌泡芙老板又中张草花了，这四四求稳了，他有点怕了啊。他有点怕他下注泡芙老板推回来他难受了，求稳了。那这样的泡芙老板估计哦没有打哦，那这手牌其实泡芙老板没打也让我有点意外，泡芙老板这里边可以下个类似于阻止住那种牌啊，那还行吧。哇，结果这个牌这种情况下就打了这么点的底池啊，让我看着有点失望啊。那泡芙老板又收下一个底池啊，泡芙老板挺有冠军相的，又一直在赢啊。这手牌啊，泡芙老板拿到 A10 啊，他去 all in 装备玩家也完全没有关系啊。这种情况下 A10 不可能跑的，也不是不可能啊，筹码有点多，但是他如果筹码少的话不可能跑。筹码现在后手还有420万，也不太容易跑是吧？因为这个时候装备玩家他有点牌，他就可能去这么的去 all in 你。就是去 all in 装备玩家啊，泡芙老板有点牌可能就去这么打装备玩家。这种情况下就是大盲对装备嘛，这种情况下其实 AQ 很有可能他的牌是好的。就是这个筹码对他压力有点大是吧，他的筹码量420万也不错，跟桌子上其他人比起来，就是他现在如果跑马 all in 被淘汰了就感觉挺亏的有点是吧，但他这个牌又很有可能是领先的。所以他这个时候特别犹豫啊，像英文解说什么 KJ 啊，什么 QK A10A 勾，这些牌其实都可能 all in 的，甚至泡芙老板就拿一张 A 挂小也有可能这么打的，他拿个什么 A3A2 就是带张 A 的隔断章他都有可能这么打的。这里边 AQ 确实不能跑是吧，不能打得太怂啊。看看泡芙老板这回运气能不能逆天啊。其实从胜率而言，泡芙老板这个牌的胜率是非常低的啊，只有 24%， 这个底池960万的底池。那比赛还桌子上还有四名选手啊，我们来看看翻牌。泡芙老板笑的还是挺开心的，来看翻牌。A88 这泡芙老板能买10啊，如果再发出一张8，两个人三个8带两个 A 是吧，平分啊。他发出什么啊，要再发出一张 A， 发一张 A 不行。好，发出一张 Q， 那现在泡芙老板没个赢了是吧，但是还有可能平分啊，比如发出一张8，发出一张 A 肯定也不行啊，发出一张6，那这回泡芙老板输掉了这个960万的底池，那这样的 AQ 啊变成了960万，泡芙老板现在还剩590万的筹码。这手牌筹码领先者这么打也很正常啊，那这把正好装备玩家的牌，这么强的牌是这么强的牌是吧。这手牌 Shadow 在装位拿到了8勾同色，我发现这个人啊，他老在装位拿到不错的牌啊。泡芙老板又是大盲，也是这手牌泡芙老板还行是吧？ 9Q 这 Shadow 不会克泡芙老板吧？
前边泡芙老板是筹码第一名，从泡芙老板那儿赢筹码，是吧？完赢到了960万，现在筛掉又变成了720万，不会是从泡芙老板那儿搬筹码，完再输给别人吧？哎呦，他也俩一打就很容易出现冤家牌啊！这买花对9Q顶对啊，又是这种情况啊！这买花带勾是吧？勾就是高张。30万，泡芙老板这牌肯定是call是吧？至少是call。两个人筹码还是属于比较深的啊，一般两个人筹码比较深，是吧？他俩不会打得特别激进啊，拿这样的牌打得太激进，淘汰一个人是吧？那就挺亏的，一般就会call了。来看转牌，转牌又发出一张勾，八勾变成两对儿，不是八勾变，不是变成两对儿，有点晕了。八勾变顶对儿啊，反超泡芙老板的一对儿啊。哦，八勾没有打吗？藏了一枪啊！这种情况可能泡芙老板觉得他的酒还不错是吧？其实八勾打也行啊，其实别人要是中有牌的话也不一定信他转牌中勾的，反正这种情况我觉得还有一枪的价值啊，这里边八勾再打的话泡芙老板很有可能call，泡芙老板也有可能打出来啊，他觉得你没有勾，我一对九还不错，打你什么中五中四是吧，手对的价值啊，包括你有什么6677888这样的对的是吧，泡芙老板这里边主动打价值，那八勾要瑞死泡芙老板了，拿个同花不可能不瑞死是吧，一瑞死，那他这么的也挺像有花的是吧，翻牌偷一枪，转牌没打，合牌发出黑桃了，我瑞死，那泡芙老板信不信对方有花呢，这就是有花会这么打啊，对方转牌没有打，有花其实这个故事也挺合理，但是泡芙老板要不要相信，其实这个牌是勾一对，泡芙老板也输，花也输，转牌都没有打，转牌没有信息，这个牌只能眼花，对方强行眼花，这种概率高不高啊？其实这手牌如果是偷鸡的话，就有点强行眼花，是吧？一般打牌都不太会强行眼花，但是这种事儿有时候你也不太好说的是吧？因为一般别人偷鸡的是又什么有顺家，又能扮演花，又能扮演好几种牌是吧，他一般这种牌面还偷鸡啊，这种牌泡芙老板还是很漂亮的跑掉的，这个筛带我有点克泡芙老板啊，又从泡芙老板这儿赢不少筹码了。